接下来请收看海涛法师弘法讲座。观自在菩萨心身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大家阿弥陀佛。你们听到蟋蟀在叫，所以就像听到妈妈儿子的声音一样。所以我想各位今天来我们新加坡九华山报恩寺受持八关斋戒，佛教修行的动机只有一样，念下来：报父母恩，报众生恩，只有这个目的，不为自己。所以地藏菩萨的本愿的存在，就是要让所有所有的父母众生离苦得乐。所以我们要去研究离苦得乐的方法，这个叫佛法。
但是千万不要求离苦得乐不会生病，因为很多人是不希望生病而来参加法会，不希望痛苦而来参加法会。请问坐在台上这个会不会生病？对，会，你也会，我也会，老和尚也会，没有学佛的人也会。那干嘛学佛呢？这个重点来了，痛苦人人有，有你想，有情皆苦，众生太苦，自己也苦啊。如果你觉得你自己不痛苦了，那叫阿罗汉，这个对其他生命没有意义。但是佛菩萨只有一个，众生太苦，有感情的，有情事的，毕竟很痛苦。所以刚刚我听到蟋蟀，我就给他喷甘露水。各位知道蟋蟀喜不喜欢水？非常喜欢。然后你再给他几片叶子，他会跟你说谢谢。他喜欢吃那些沾了一点点水的一些草，所以每次我们去救蟋蟀，一定会看到附近有水沟，然后再放在水沟旁边的草堆里面救他。老实说，你不救他，这些蟋蟀结果怎么样？全部被吃掉、杀掉。所以，当然有时候要做这些事情也很无奈、很不得已。甚至有人跟我说：“海涛法师，你就不要一直放生了嘛。”我只跟人家说一句话：“将心比心，众生都是我们的母亲。”虽然我知道在很多不能这样去做，但是内心里面很痛苦，就是不希望他痛苦。为什么不希望众生痛苦？来自于哪里？念一下，我自己很苦。各位苦不苦？不苦你就不用来这边，这边叫急诊室。靠着地藏菩萨不要堕落三恶道，靠着阿弥陀佛去极乐世界。因为很苦很苦，所以早上我们湛严法师、湛乐法师这么多位法师，更殊胜的今天早上我们色拉且的格西、色拉且中小学的校长老师，这一次都有来为我们所写的所有的牌位修念一下慈悲超度法、大威德金刚超度。为什么要这样做？慈悲，这是生命存在的意义。所以就像各位坐在里面，我早上来我说有没有冷气，他师傅没有，我说好在我们在莲花里面。所以本来就很苦，所以我刚刚讲了为什么我们要帮助众生，因为很苦，而且我们时时刻刻都在痛苦。所以像我自己也很喜欢开玩笑，甚至幽默幽默，因为我不开玩笑不幽默我就很苦。当然如果你自私来讲，你只考虑到自己，反正我出家我什么事都没有，没有烦恼，所以我过得很平静，这个还不是菩萨道啊。所以菩萨道就是你要去感受体悟其他众生的痛苦，而且痛在你心里面。所以最近有人问我说什么叫神通，什么叫神通，为什么有人在讲神通。我体悟一句话，什么叫神通？当你真正感受到众生的痛苦叫神通，不然神通没有存在的必要。因为妈妈看到儿女生病，她就是想要帮助她，所以妈妈的心是很痛，所以妈妈就有方法，甚至祈求三宝的加持。就像地藏王菩萨的妈妈下了地狱也好，
在恶鬼道也好，他感受到妈妈的痛苦，而求佛菩萨，所以佛菩萨有神通，带他去地狱。乃至福度阿罗汉有神通的阿罗汉，告诉他妈妈的去处。所以，如果我们学大乘佛教，不是追求自己的快乐，而是因为众生太痛苦，那这个痛苦来自于我们自己的痛苦。所以，如何一直把痛苦放在心里面，感受到其他众生的痛苦？就像我很喜欢看鱼，我每次到水族馆去看鱼。我以前小时候养了很多鱼，那时候不懂佛法，哦，这只漂亮，哦，我要买回家，那一只鲁，但我从来没有想到它的痛苦。买回家就是死了，买回家，慢慢养，养到死，因为家里又不是自然的海水环境。海水的养到小小的鱼缸，对他就是痛苦。后来等我开始，我结婚了，学佛了，我那时候才知道，哇，原来我是鱼缸里面的鱼哟，我好痛苦，等着死而已。所以吃东西是无奈的，我还吃别人的肉。那个时候我就开始有一些新的想法，原来人活在这个世间，不是追求快乐，凡是你追求的快乐必定痛苦。人的基本目的就是要解脱痛苦，但是你解脱痛苦，但是这个世间有这么多我们爱的人，他们都还没有离开痛苦。所以这两个心要修，你要讲出离心大悲心啊，这个出离心就是很痛苦，我不要痛，一分一秒都受不了，那是为了你自己而出离生死，这个不伟大，不是学地藏菩萨，不是学佛。学地藏菩萨学佛是自己好像在大火地狱里面受苦，但是呢，他只想把这些痛苦的往外面推推，他最后被烧死了，他两只脚已经被烧焦了，已经快断了，他还推着一个小朋友推上去。这就是地藏王菩萨的精神。地藏菩萨在地狱里面，所以你念下来，地狱不空，誓不成佛。如何地狱不空？他就是要在地狱里面才可以地狱不空，但是他必须领受那种地狱极端的痛苦。在这种痛苦里面，如何把所有众生推出地狱？就像我们每次看新闻的妈妈已经在火灾现场，她宁可把儿子往外推，她还在里面，因为他很痛，但是他更不要自己的儿女痛苦。所以我想我们愿意学大乘佛教，特别今天来九华山报恩是这两个字，报恩，因为所有众生都对我们有恩，所以大家用这个动机来受持八关斋戒。八关斋戒的功德无量无边，一日一夜八关斋戒，二十小节不堕落三恶道，一日一夜八关斋戒，投胎做人有六十万世的福报。一日一夜八关斋戒，愿升天，愿有财富，乃至愿将来正见出家，愿将来往生净土，而且十方净土皆得随愿往生。一日一夜八关斋戒，就把你这辈子杀了多少的动物恶业，这个八关斋戒的功德就可以让你至少七世升天，七世富贵，中品终身，更重要了，成就佛道。所以简单的说，八关斋戒功德这么大，特别大家用一个你讲报恩心、出离心、大悲心、菩提心，那随着你的发心，功德不一样。但是这些功德，什么叫功德？你现在享受健康财富，那叫福报，那不是功德。功德是完全无我的奉献给对方，叫功德啊。所以要完全不执着的只为对方，所以而且自己领受所有的痛苦了，却把所有